好妹台湾味要为大家介绍的是麻油虱目鱼肚粥，主要的食材有虱目鱼肚一块，猪肝200克，白饭一碗，枸杞20克，老姜2块，芹菜1只，调味料要准备酒3大匙，麻油2大匙，盐1/2小匙，还有胡椒粉少许。以上就是麻油虱目鱼肚粥所准备的食材。麻油虱目鱼肚粥的做法是：将老姜切片，芹菜切末，虱目鱼肚切片，然后将鱼骨的部分入水中煮汤，猪肝切成薄片备用，麻油还有姜小火爆香，加入酒，倒入2大碗的汤汁，入白饭煮开，再加入虱目鱼肚煮熟。起锅前放入猪肝、枸杞煮熟，入盐调味，起锅前淋上麻油，撒上胡椒粉，就可以盛入碗中，最后再放入芹菜末，就完成了麻油虱目鱼肚粥了。